Hello， 大家好，我是陈建斌。大家都知道健康是很重要的。那自从疫情过后啊，我发现我周遭很多朋友都有这个咳嗽的现象，而且有些人还久咳不愈，怎么办呢？放心，今天呢，我就带大家来乌节路的 Scott Square Basement 1 20号的 Kai TCM Clinic， 我们去找祝医师来帮你解答这个问题。Come on, let's go。请问祝医师在吗？欢迎光临，这边请。祝医师你好。陈先生你好。我们知道咳嗽分热咳跟冷咳两种，那这两种咳嗽又怎么区分呢？其实，在中医学当中，咳嗽分7种。它除了寒咳和热咳之外呢，它还有风燥伤肺、痰湿郁肺、痰热郁肺、肝火犯肺和肺阴亏耗这几种症型。风寒咳嗽呢，它一般是痰比较稀薄，痰色呢比较白，会伴有咽喉痒啊，然后会有全身的酸痛啊，然后发热等症状。风燥咳嗽呢，它一般是以干咳为主啊，然后会觉得喉咙干，一直想喝水。那么痰湿郁肺的咳嗽，它会反复的发作，一般情况下呢，就是早上起来之后，或者是吃饱了之后，又或者是吃了甜腻的食物之后，它的痰就会很明显的增多了。肝火犯肺的咳嗽，一般跟情绪是有关系的，一般情况下是在暴怒了之后，它就咳得很严重，但是痰并不多，会感觉到口非常的苦。最后一个呢是肺阴亏耗的咳嗽，一般情况下它会有喉咙的沙哑、潮热啊、盗汗啊，体重越来越轻。然后呢，它的痰中可能会带有一点血丝。哦，原来咳嗽还有这么多种啊！不过我有一些朋友啊，在新冠病毒之后，他们的咳嗽还是没有办法治愈。那在中医方面有什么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呢？新冠后遗症呢，一般会持续1到3个月，甚至于是更久。那么有一些人的咳是有痰的，有一些人的咳是没有痰的。那么就需要经过每一个人的不同的症状、不同的体质来辨证论治。大概1个月的中药调理可以帮忙有效的解决新冠后遗症的遗留症状。那我们想了解一下，中医方面有什么方法可以让这个咳嗽带来的不舒服的感觉呢缓解一下？我们可以通过中医专业的推拿手法来有效的改善咳嗽以及咳嗽带来的不适的症状。想不想体验一下？好啊，来吧。治疗咳嗽的穴位有合谷穴、列缺穴、颈前的天突穴、背部的膈腧穴和肺腧穴。每一个穴位呢，按照按揉的手法，按揉2到3分钟，可以有效的缓解咳嗽。谢谢。陈先生，感觉如何？哎呀，很舒服，各个穴位啊都被点到了，通了之后就不痛了。是的，我觉得我应该定期来做这样的一个治疗。好，那最后给大家一个小建议，如果大家感觉到喉咙干痒的话呢，可以自己在家里面煮一些麦冬、罗汉果、枇杷叶、桑叶等代水饮，可以有效的缓解喉咙的干燥不适的症状。记得了，如果有什么不舒服，可以来 Scott Square B1 Kai TCM Clinic 找祝医师，一切没问题。